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拉爸。日本 Vlog 太难剪了，还是先回头看一下成架进度。2月2号下定的成架，2月8号就到了。IKEA 外包厂商把他们都另外包膜先搬到1楼，想省钱，所以就没有另外付楼层费。司机就帮我先搬到1楼，让我点收。原本还担心公寓的楼梯间太窄，我都买最高226公分的层架会卡住，结果小费了一番功夫，我居然真的顺利的搬上楼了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层架其实没有特别重，反而是那个层板真的是重到爆。这个体积比较大，但是这个最重，这只也是胖。这个一包31公斤，我刚刚计算了，3包。刚搬回家，那个保鲜膜简直提供满满的抓地力，咪咪啦啦玩得不亦乐乎。咪咪来，咪咪上来，很棒很棒，很努力的上来了。基本上网络上觉得 EVA 系列主要有几项问题，像是没有上漆处理过，表面也没有打磨，蛮粗糙的。死胖猫它跳上去了，200多公分我救不了。因为我没有这么要求要多光滑，也觉得多花那个时间精力不值得，所以我是直接放弃打磨。但是我觉得至少要7个护木漆来延长它的寿命。好了，护木漆已经送到了，我打算趁平常日先把这个漆，假日才可以补起来。我没有特别去找，就上网找一个看起来是比较天然的，然后是透明的，因为我觉得它原本的颜色就很好看了，我觉得透明的就好了。然后护木漆我看有户外跟室内的，我想说室内的它好像比较没有味道，然后我这个也都是放房子里面，所以就应该就可以了。这边是我买的层板，层架大概有这么多，2罐我想应该是够吧，我不太确定。总之我就先买2罐，然后就漆看看吧。满满一排，而且现在拆完之后就有很浓的那种松木味，超多的。这边也在私厨中。拉拉，拉拉，有猫就是这样。这个不知道是不是每个人都会撕掉，等一下好像还是要慢慢把它撕掉。好了，我决定趁今天天气好，在阳台施工好了，这样子比较不会弄脏家里。然后我准备了护木漆还有油漆，好多。用滚筒刷真的效率比较高，所以我用这个超纤细的这种小的无痕迷你滚刷，感觉比较适合。好，开工，打开来了。护木漆有点这种，也是淡淡灰蓝色的感觉，直接弄起了。结果后来还是选择在户外漆了。你看我一次把所有侧面都涂完，很有效率吧？而且也还好，我后来是在户外漆，因为护木漆滴到地上后都会形成一个膜。我后来有一些滴到室内，还要另外刮除。好了，现在1罐漆完了，大概漆了这么多。可能是因为它是平面的吧，所以消耗的比较快。这边是还没有的，然后那边还有一堆，还有层架还没有漆。看起来2罐可能还是不太够，先这样吧。好了，层板全部都涂完护木漆了，所以说有一个阳台真的蛮好用的，又可以种花草，还可以晾这些东西，赞赞。层板都搬到户外了，那层架呢？这个层架我要偷懒，我就不搬出去了，直接在这边涂。它是室内用的，所以是不会臭的。涂。护木漆看起来不足以漆完全部，所以直接先用最有效率的方式把最重要的部分漆上。好了，这一堆大概都涂了8成，剩下我都用完了，没有涂到的就算他运气不好了。展示一下完全干燥后的情况。比较厚的地方可以看到有点闪闪发亮，应该是有一点保护力啦。我想不要让家里太潮湿应该更重要。然后这个毛刺问题，说实在有些地方真的是蛮明显的，用手摸下去是会有点不舒服的，
所以在意的人还是要慎重考虑哦。接下来就可以正式组装我的衣帽间及储藏室了。想看到之后改造的话，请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哦。我是米拉爸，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怎么还剩那么多？大家是不是没有看米拉爸的影片？我这边要放一个米拉爸推荐，还有米拉爸的频道，我自己放手机在这好了。看还剩好多哦，我刚是不是冒了？